近一个时期以来，拜登政府加速推进印太战略，持续推进亚太前沿军事部署，包括批准向日本出售巡航导弹及相关设备，意图将关岛打造成全球防御最严密的地区等。然而，美方作为地区安全的麻烦制造者，却倒打一耙，声称是中国方面拒绝沟通。对此，国防部发言人吴谦大校回应深圳卫视提问时表示，美方有关言论是典型的恶人先告状，中方敦促美方停止针对中国的军事挑衅行径，以免出现世人都不愿看到的极端局面。众所周知，美军是地区安全的麻烦制造者。长期以来，美国在中国当面海空域实施高频度、大范围的抵近侦察和军事挑衅，极大地增加了两军一线官兵误解误判，乃至发生冲突的风险。要想管控风险，首先要管好自己。我注意到中美两军关系是此次记者会的热点议题。发言人吴谦在回答时重点明确了，中美两军的外交渠道是保持着正常沟通的状态，并非外界认为的双方军事交往处于中断的说法。发言人吴谦在回答深圳卫视记者提问时也进一步强调，要想管控风险，首先要管好自己。美军一边用行动来制造危机，一边用语言来管控危机，这是根本行不通的。今年香格里拉对话会期间，中美防长未能举行双边会晤，加之美军方高层多次提出通话要求遭拒，舆论普遍认为中美两军交往处于中断状态，这令国际社会感到忧心忡忡。吴谦指出，中美两军交往并非处于中断状态，双方通过军事外交渠道保持着坦诚有效的沟通，但也必须承认，当前两军关系确实存在着不少困难和障碍，这种局面完全是由美方造成的。一段时间以来，美方固守错误的对华认知，对华进行无理遏制打压，粗暴干涉中国内政，售台援台武器，与台湾发展军事关系，频繁出动海空力量，在中国周边强化军事挑衅施压。此外，美方还拒不解除对中央军委领导的无理制裁。在这种形势下，中国军队理所当然要进行坚决反制。我们常讲，沟通不能没有原则，对话不能没有底线。美方指望一边损害中国的国家利益，一边若无其事地与中国军队开展交往，这完全是痴心妄想。我们要求美方切切实实拿出诚意，采取具体行动，与中方相向而行，为两军关系重回正轨创造条件。而美方近期一系列动作也坐实其言行不一。美国国防安全合作局28号发表最新声明称，美国务院已批准向日本政府出售多枚 AGM-158B-B2 增程型联合防区外空对地巡航导弹，交易价值预计为1.04亿美元。目前，包括美国、澳大利亚、芬兰、波兰等国都有使用，而出售给日本尚属首次。美国通过高端装备向日本出手，把日本绑在印太战略的这个战车上，这一点是非常明确的。五角大楼的声明中还提到，这笔拟议的军售将通过提高一个主要盟友的安全，来支持美国的外交政策目标和国家安全目标。美方声称，这一计划将提高日本应对当前和未来威胁的能力，但同时又辩称不会改变该地区的基本军事平衡。时事评论员曹卫东向深圳卫视表示，相关导弹无疑将大幅提升日本的空中对地、对海的攻击能力。美国把这样一款就是具有进攻性的武器，具有这种突防性很强的武器卖给日本，那增加日本的这种主动进攻的能力和它的打击能力。当然，这个美国卖它的价格也不菲，也可以从日本就是捞到一笔钱给美国的军火商，而日本呢，却可以拿到这款武器装备之后呢，增加日本的进攻能力，因为它可以加强对海上目标的进攻，对陆地的就周边国家呀、地区呀这种的由空中向陆地特别是纵深的目标打击的能力。另据美国防务新闻报道，美国国防部副部长徐若冰29号在华盛顿参加会议时说，他日前与五角大楼负责采购的副部长拉普兰特访问澳大利亚，讨论两国在防空与导弹防御领域的合作机会。
徐若冰没有说明更多细节，但提到美军正在研究明年于关岛部署整合作战指挥系统，下一步就是让澳方了解。围绕美方持续推进亚太前沿军事部署，国防部发言人吴谦大校在记者会上表示，美方以莫须有的威胁为借口，持续推进亚太前沿军事部署，损害他国安全利益，推高地区紧张局势，中方对此坚决反对。关岛安全与否，取决于美方想让它扮演什么角色。要是把关岛打造成发动战争的前哨基地，那么即便是武装到牙齿，也不会有任何安全可言。我们希望美方摒弃陈旧的冷战零和思维和狭隘的地缘政治观念，多做有利于世界与地区和平稳定的事情，而不是相反。此外，美国联合盟友在南海兴风作浪。近日，菲律宾向中国南沙群岛仁爱礁非法运送建筑物资，并引发海上事态。美国立即跳出来为菲律宾撑腰。24号，美国拉上日本、澳大利亚在南海海域举行联合演习。美、日、澳都是域外的国家，就是南海域外的国家。现在这3个国家把自己的军事力量派到这里来，在这里搞所谓的联合演习，实际上呢是想搅动南海周边国家的这个相关之间的矛盾。吴谦31号强调，中国对包括仁爱礁在内的南沙群岛及邻近海域拥有无可争辩的主权。美方怂恿、支持、参与菲律宾向仁爱礁非法坐滩军舰运送建筑物资，动辄以履行美菲共同防御条约威胁中方，一再拿非法无效的南海仲裁案所谓裁决说事，无端抹黑中方正当合法海上维权执法行动，这违反了联合国宪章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，违背了美方在南海岛礁主权问题上不持立场的公开承诺，严重破坏了南海地区和平稳定，加剧了地区紧张局势。我们敦促美方停止插手南海问题，停止挑拨离间、供火滋事，停止破坏地区和平稳定。我们也希望域内国家对此保持高度警惕，落实好南海各方行为宣言，与中方相向而行，共同维护好南海的和平稳定。中国军队将坚决维护国家主权和海洋权益，坚定维护南海和平稳定。向台湾地区提供总额8000万美元的所谓融资，用以购买美制武器装备。什么是军事融资？为何说此次虽然金额不大，但挑衅意味浓厚？刘和平、林玉芳深入解读。直播港澳台由来自海拔6000米的昆仑山矿泉水独家冠名播出。继7月底拜登政府确认向台提供约3.45亿美元军事援助之后，美方又史上首次通过所谓军事融资计划对台供武器。对于美台一再勾连，中国国防部、外交部于31号回应称，中方将一如既往采取一切必要措施予以坚决反制。到底什么是军事融资？与军事援助有怎样的不同？来看看报道。当地时间8月30号，拜登政府通报美国国会已批准通过所谓外国军事融资计划，向中国台湾地区提供武器，总额8000万美元。去年12月，美国通过的2023财年国防授权法，授权美国国务院根据外国军事融资管道，以赠款和贷款援助方式，在5年内向台湾提供100亿美元无偿军援，每年最多可达20亿美元，用于购买美国制造的武器和防务装备。另据美联社报道，该通报虽然没有列明具体购买的军事装备或系统名称，但说明了总体方向，包含空中及海岸防卫系统、装甲车、步兵战车、无人机、弹道导弹与网络防御以及先进通讯设备。除了这些设备外，军事融资也可以用来支持台湾军队的训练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这是美方首次对台提供所谓军事融资。美联社的分析指出，尽管此次的金额只有8000万美元，距离每年20亿美元的上限有很大空间，但它挑衅意味浓厚，因为这一军援项目通常是美国保留给主权独立国家的。就在7月底，拜登政府还曾首次动用总统提用权，对台提供价值3.45亿美元的装备、培训等特殊军援。美国人给钱，要台湾一定要买美国的武器，这给你的钱里面，有些要还的，有些是不要还的。
要还的呢叫做贷款，不要还的叫增款。这个8000万大概就属于增款，是不需要还的，所以大家就觉得好像非常的稀奇，这样子都忘记了说过去这些年来，台湾拿老百姓口袋里面的钱去买美国的武器，我想到几千亿美金了吧。对于美台再度勾连，国防部、外交部于31号相继予以严正回应。我认为，无论是美援台武器也好，售台武器也罢，我们一贯的给予坚决反对。需要强调的是，台湾安全靠的是一个中国原则下两岸同胞的共同努力，而绝不是倚仗美国援台售台武器。美对台军援军售，养肥的只是美军工复合体，损害的却是台湾同胞的安全与福祉。对此，解放军将一如既往采取一切必要措施，予以坚决反制。外交部发言人汪文斌则表示，美国通过适用主权国家的所谓外国军事融资计划，向中国台湾地区提供武器，严重违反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3个联合公报，特别是817公报的规定，严重违反国际法和国际关系基本准则，损害中国主权和安全利益，危害台海和平稳定，向台独分裂势力发出严重错误信号。中方对此强烈不满，坚决反对。汪文斌强调，世界上只有一个中国，台湾是中国领土不可分割的一部分，台湾问题纯属中国内政，不容任何外部势力干涉。我们敦促美方切实恪守一个中国原则和中美3个联合公报规定，停止借任何名义，以任何方式加强美台军事联系和武装台湾，停止制造台海局势紧张因素，停止纵容支持台独分裂势力以武谋独。任何人都不要低估中国人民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的坚强决心、坚定意志、强大能力。近期美台勾连动作频频，仅过去1个月，除了2次特殊军援外，美国国务院还批准了新一批对台军售，包括 F-16V 战机、红外线搜索追踪系统与相关设备，总额达5亿美元。这是拜登上任后的第11次对台军售案，种种行为也加剧了台海紧张局势。